knew right from the start that we were meant together forevermore。 来过这里的人是绝对不会忘记这儿的风景的。对我来说，你也是一样。所以，你知道我为什么不想走了吗？我们在一起，会个蓝天。你妈，你舅舅都带来痛苦。我已经下定决心了。这样的话，你每一天都会不好过的。有你，我才会好过。如果你回到了我的身边，我是无论如何都不会再放你走了。